总的不吃。好，那接下来呢，我们要进来有关于转采重估的问题哈。我们前面看到的执政院说他重估，比如说海清的好未实现重估金额有多少？比如说刚刚看到的是1亿。那我们现在呢，如果你发生的就是你要做资产重估，你的会计助理怎么做？那当然你的重估啊，你要去想，我有可能重估出来的结果是减损的，是损失的。好，我要先承认说，我其实没有办法很清楚去界定你是减损测试的还是资产重估。好，因为同学有人问过我说，那为什么我怎么知道它是算是资产减损？就是它是重估来的减损还是减损测试来的减损？我说实务上面我不知道怎么去界定，但是我们会计上怎么说？就比如说，如果就文字上面的叙述，我从文字上面可以去判断他给我的资料，他意思是资产评价之下所产生的减损，还是重估价之下所产生的减损？我说在会计题目上面，文字上面我可以判断出来，我可以根据他文字上面的叙述去判断我的会计怎么做。但是有同学问我说，那我怎么知道，我们在实务上面怎么去看出来，怎么去决定它是减损，重估之下所发生的减损，还是评价之下所产生的减损？我一定要老实跟大家这个承认，我们站在实务上面，他们怎么做这件事情，我不知道他怎么做。那但我们目前以台湾来讲，重估价是根据什么公告限值？如果用重估价，通常是用公告限值来做。重估价呢，基本上我们以前的规定说，你买到你重估价这个时候，如果这段期间你的物价已经上涨了25%以上，那你就可以做资产重估。文字叙述是这样做的，好，文字叙述是这样说的，就说你怎么去做资产重估？我认定它的做重估的时候，它的依据是根据公告限值。那我们都知道，其实现在很被诟病的就是公告限值是跟所谓的成交价是差很多的。所以目前呢，为什么一直希望那个就是我们现在的评议委员会一直希望把我的公告限值慢慢就很这个比较快速的去调整，跟接近市价。那因为目前呢，我们的公告限值跟市价是有蛮大的落差。好，所以同学问我说，我怎么看得出来它到底是做从估价所产生的还是评价所产生的？我说如果实务上面来讲，我不知道他们怎么去决定这件事情，但是就题目上面来讲，我可以从他给我的资料里头去判断它是评价所产生的还是从估价所产生的。那我在想说，现在只想要说，如果实务上面啊，重估价基本上估价的时候，重估价是根据你买我们的重估价呢，一个前提，一个条件是，如果你买那时候的估价跟你现在重估价的时间点年度呢，你的物价已经上涨超过25%以上，你是可以做资产重估。好，那所以呢，从这样的文字上面的叙述，我认为它的重估价的时候呢，重估是根据公告限值来做的。好，所以这个我先讲实务上面怎么做怎么操作这个东西我不是那么清楚，但是从题目上面我可以去判断这件事情。好，那就回过头来谈我们会计上面在做，基本上会计都是一样的，尤其是固定资产的部分。我们说很多呢流动性的资产，比如说有价证券那种，我可以用市价法。好，也就是说我市价是多少，我可以承认未实现损失，也可以承认未实现利益。但是固定资产因为它使用年限长，而且它估价呢，其实就像我刚刚讲，可回收金额是净变现价净公允价值跟可持用价值二者选高的来当做可回收金额，就表示它也跟真正的价值不是那么的贴近。好，所以固定资产的部分呢，如果有发生减损一定承认，但是有发生增值的时候，我们刚刚讲说，如果你在评价的时候所产生增值的话，就是你的价值没有减损是增加的话，我们是不承认未实现增值利益的。但是你重估价又不一样了，我刚刚讲因为我们的评价的时候是跟可回收金额做比较，那我重估价的时候是跟公告限值做比较，所以基本上两个的比较的基准点是不同。好，
所以不管你是减损啊，评价所产生的减损，还是从估价所产生的减损，都承认。好，都承认。但是如果你产生争执，评价所产生的争执不承认，像我们刚刚客户说金额如果高于账面价值，我前面没有产生减损的话，我是不承认未实现的增值利益，未实现的增值利益。但是如果我是从估价之下，是可以的，好，是可以的。那我们现在谈的是从估价的问题，好，因为呢，我很怕同学他们搞不清楚，觉得这一段跟上面那一段到底有什么样的关联，有什么不同。好，所以我现在花一点点时间去解释一下，前面是指评价所产生的。后面现在要谈的是，当你的物价上涨到某一个程度，就我们的税法规定是可以做资产重估，但是资产重估没有百分之百都是什么，只有增值，不是这样。资产如果你重估之后发现是损失，有损失都立即承认，但是如果你增值的话呢，你没有立即承认为影响当年度的损益，所以承认的意思是说有没有立即去影响当期的损益表啊？如果你增值，我们是不是刚刚您讲过是借资产贷未实现重估增值？未实现重估增值是放在权益，就是资产负债表的权益的底下，它并不是反映在我的损益表里面。好，所以这个地方你要先搞清楚。所以增值的时候，我们没有立即去影响，我们有承认了。不立即承认它影响损益表的金额。好，这个地方要先搞清楚。好，但是损失的时候，我们都立即承认，而且影响损益表。好，这是会计呢它的会处理的基本的一个准则。好，或者是应该是说会计基本的一个原则的，或者是它的概念啊，好，都是有损失。好，一定是立即承认。那以前呢，我们会计会给他感觉是报忧不报喜，就是说如果我有利益都不承认。但是现在呢，国际会计准则之下有一些调整。好，有价证券、流动资产，如果你产生利益，立即承认。好，大部分流动资产，尤其是有价证券。好，但是呢，如果你是固定资产，有利益时间也是一样维持不承认的。好。好，我们看一下，现在要谈358页的重估价模式。好，那我们看一下呢 ，IAS 16号公报的规定，关于不动产、厂房及设备的后续评价，企业可选择成本模式跟重估价模式为它的会计政策。好，那不管你是选择成本模式也好，重估价模式也好，同一类别的那个资产要适用一样的。假设我的房屋都是采取成本模式，我的办公大楼 A 用成本模式，办公大楼 B 也用成本模式，它的意思是这样。好，就说你比方说 A 建筑物呢是用成本模式 ，B 用所谓的重估价模式，它意思是，你如果采取一种会计政策的话，你就同一类的资产，好，必须是同样适用。好，好，那现在我们看一下。它的那个处理的成本原则，你可以看一下哈。不是账面价值的计算，359，这个我们刚刚讲过，账面价值是成本减掉累计折旧。如果你之前有减损，那当然还要减掉累计减损。好，那如果我们从估价模式的话呢，就是把它的资产，好，它的账面金额呢，就根据你从估价之后的等比例的提高，包括它的公允价值，好，折旧跟它的减损都同样的比例提高。我们从后面来例子来解释。好，那后面呢，它的文字叙述上面呢，从估价的公允价值的决定，好，可以什么采取什么方法，你可以看一看它的一些规定啊，或者它的文字叙述的方式。好，当然通常他是讲说，通常有专业资格的评价人员来针对土地跟建筑物的公允价值来做评价。我们目前事实上证照考试有建价师、不动产，所以是指土地跟房屋。但是呢，我们的固定资产不是只有土地跟房屋啊，我的机器设备、宣传设备、运输设备，这些都是什么？都算是固定资产的一项。但是目
前来讲，我们的建价考试哈，就不动产就是证照考试里面就有一个什么不动产的建价师考试，对其他的固定资产的建价并没有一个所谓的专业考试来鉴定啊它的资格。所以为什么我们在适用上面固定资产的评价在适用上面还是有些它的困难点的原因在这里，因为谁说的算。好，就是所以我这边一直告诉你说，基本上目前台湾的专业证照，专业的证照建价师的考试就有不动产的部分啊，你可以去看看考选部啊，那个专业类科的专业人员的证照考试里面就有。好，那我们来看一下。好，那从估价的模式怎么处理哈，你可以看一看了哈，这文字上叙述，我们从例子上面，因为你看那个看我比较喜欢哈，就是说你从例子里面再去看它的文字，你就比较清楚它在讲什么。好，比较清楚它在讲什么。你看它文字的时候，你看完了之后，你没有什么真正的感觉，因为你似懂了非懂，就是你好像知道它用在哪里，又好像不是那么清楚。好，所以我会希望从例子里头去解，去讲它的会计处理，你再去对照它前面的文字叙述。所以我们直接看事例三。好，直接看事例三。好。思远来了吗？韩思远，好，他已经有好几次没来了哈。冠琪，你提醒他一下哈。啊，思远跟谁住在一起？思远跟朱书生，韩思远，有吗哈？跟谁住？蔡帅。啊？还是外面？蔡帅。哦，简单。简单。他昨天晚上没回去吗？有，所以你早上出来说他还在睡觉，提醒他，我已经注意他了。好，他如果不想这个不嫌弃呢，这个以后还要再继续看到中宽的话，那就继续吧，好吧。好，那我们来看一下示例三。好，那因为我们现在讲这个地方呢，可能我们初块是比较没有提过的，所以我希望同学能够专心一点听。何生阳，你只能去洗把脸吧。好，如果太热的话，可能会让你觉得空气不流通嘛。好，那我们现在看一下示例三哈，因为讲了，我们现在讲的这个部分是初块你有讲过的。好，这边还有一个位置，同学后面同学如果坐在后面没有桌子的话，可以坐到前面来，这中间还有位置啊。好，空气不流通，我们可以把窗户打开一下哈，因为不一定要开。那如果同学还趴在桌子上，已经有一段时间了，从上课到现在已经有十几分钟了吧？哈，好，请把他摇醒一下。是你，还是叫王雨安？好，如果你真的精神不好，我就建议你可以去洗把脸，试试看能不能提振一下精神。如果你真的不行，好，那我是不反对你，真的回去好好的睡一觉，至少你的下午的课程还能够比较有精神哈，学习效率会比较好一点。好，我们看一下示例三啊，双和公司呢，他二年初购买房屋一栋，成本400万，估计用40年，残值40万，然后直线法贴折旧。那经过了5年之后，因为差二年初啊，2、3、4、5、6，差6年底呢，它的从估价的公允价值是426万，然后估计呢它的年限跟产值都不变。啊，第一个，如果我按照比例法或者是净额法来做它的重估价。好，比例法呢，其实你可以看一下，好，回过头来看一下什么叫做比例法哈。这文字上面呢，我们来对应一下，让你了解一下什么叫成比例法，好，跟所谓的就净额法，在360页，好，有关于折旧费用计算的后面哈，如果按账面价值的变动以比例来重新计算它的累计折旧，然后使重估价之后的账面金额等于它重估价的金额，就是按照那个比例去把它提高了，好，这种叫做比例法。那另外一种叫净额法呢，是将累计折旧总资产的总账面金额里头减除，然后减除净额之后重新计算到资产的重估价金额。
这个叫做进而法。好，那托管比理法其实比较容易去理解。那进而法呢，你只要知道说它的跟比理法不一样，你大概也可以理解它是怎么做的。好，意思是什么？进而法就是先把累计折旧跟它的账面价值先冲掉，就是跟它的原始成本的金额先冲掉，然后再把你的这个从估价的资产调整为好，提高到我们的从估价那个时候的金额。好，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示例三的例子。第一个比例法，好，我们首先要先去算哦，到差六年底，它的账面价值有多少？好，它的原始成本400万。那因为呢，它可以用40年执行法提列折旧，所以减40万的残值除以40年，所以每一年呢提的是9万块。应该9万没错，360万除以40，好，9万。好，那我们看一下呢，我的差二年1月1号。到差6年的12月31号，一共经过了5年，所以它的累计折旧有45万。好，所以它的账面价值呢，400万减掉45万。好，这个时候它的账面价值是355万，对不对？400万减掉45万。355万，好，355万是它的账面价值，但是它的重估价的公允价值是426万。好，所以你可以算一下，426万除以355万，是不是等于是什么？它涨了那个1.2倍，对不对？355万乘上120%，就是426万，所以它表示已经上涨了20%，所以它比例。如果我们第一个比例法呢，我刚刚讲说比例法的处理方式，就是把它的成本跟它的累计折旧，按照它上涨的比例都把它提高，所以我的成本原来400万乘上1.2倍。所以是480万，累计折旧45万，也乘上1.2倍，因为它是什么比例法嘛，所以按照它的那个从估价上涨的程度比例来承认，所以54万。好，所以呢，按照它的从估价的增值比例，把它成本跟它的累计折旧都按照比例把它提高上来。所以你的分录就借它是房屋，或者是你要写建筑物都可以，80万，因为从400万要增加为480万，所以增加80万。我的累计折旧要从45万增加为54万，所以呢，我的累计折旧增加9万，剩下来的就是什么？未实现重估增值。有71万。好，所以第一个比例法，我们看一下，我应该写的跟课本是一样的。好，所以第一个分录，361页的第一个分录，差6年底，如果按照比例法去做重估价，好，它的那个分录是长这个样子。好，那第二个它是不是要我们做？好，第一个先做差6年重估价的模式了哈。然后呢，好。先把第一个例子做完。如果是进额法，我们刚刚讲进额法的处理方式呢，是先把累计折旧冲掉，跟什么冲呢？跟它的资产。所以呢，假设好，我的累计折旧进额法呢，我的处理方式累计折旧45万。然后呢，我减少我的冲的是建代记房屋45万。换言之呢，
我就把房屋从原来的400万调整为355万了，因为我只是直接把这累积折旧冲掉了嘛，所以我房屋从400万减小为355万。那我现在要再把它从350万调整为426万。好，所以呢，我们看一下355万跟426万，我要调整71万。好，所以跟前面这最后的结果一样。所以我第二个呢，分数是代借房屋，代未实现重复增值。71万。好，所以跟前面的进额法的结果一不一样？其实是一样的，这样看懂吗？只是你写的跟路不同而已。好，进额法就是先把累积折旧先冲掉为零，那冲的相对科目就是原来的资产的科目，所以它的成本原来从400万就减少为355万。然后355万，我要再重估价，因为重估价之后是426万啊，所以我再调整71万，就让它调整为426万。好，那这是第一个问题，他说如果你差六年底做重估价，你用比例法，你用这个重估价法，哎，对不起，比例法或净额法，你的会计处理方式。那我们刚刚讲说，他这里的会计处理方式，其实基本上来讲是那个只是分录写法不同，但是。对于资产负债表的影响跟水表的影响是没有不同的，因为现在重估价基本上只有影响资产负债表，没有任何一个损益表的科目出现，对吧？好，那这是第一个，它第一个问题。第二个问题是假设，好，第二个问题你要注意到，我刚刚之前有讲过，他说呢，他的未实现重估增值是在使用期间配合转出。就刚我讲说，你的未实现重估增值有两种处理方式，一种就是像我们现在讲的配合转出，也就是说跟着它的折旧费用的增加来配合转出。那你记得未实现重估增值它转出的时候，它的相对科目是保留盈余。那第二个方式就是我都不做，不配合转出，我等到这个不动这个房屋啊，这个重估价的资产消灭的时候，除列的时候，它一次转为保留盈余也是可以。那现在这个第二个问题呢，它是告诉你说它是配合哦，就每一年要去转销掉。好，那我们来看一下呢，在差七年度，好，如果差七年的12月31号，它要做调整的时候，折旧费用的计算，借折旧。费用代累计折旧，好，因为他说了，我重估价之后，他的账面价，哎，不是，他的耐用年限跟他的残值不变。好，那你可以看呢、啊，我现在账面价已经426万了，不管我是比例法或者是重估价法都一样。好，比例法的话，我是480万。减掉我的累积折旧54万，一样是426万，所以它的账面价值没变。好，那我的残值呢？因为接下来了，我的残值没变嘛，所以重新去计算嘛，40万。然后呢，我剩下几年？我本来是40年，因为已经用了5年，剩下35年，除以35，所以我每一年提的折旧费用是11万286。好。这个金额呢，就是426万减掉40万除35年。好，虽然每一年我提的折旧费用都一样，好，都是11，因为直线嘛，11万286。好，那我们说了，它因为配合它的未实现重估增值会配合转出，所以呢，我要借未实现重估增值。想法呢，你也可以看哈，我本来每一年都是提，没有重估之前每年提9万，我现在重估之后每年提的是11万286，所以呢，我多了多少？20286，好，20286，然后贷方呢就是保留盈余，好，因为重分类它实现了重分类，那我的未实现重估增值重分类是直接转为保留盈余。
个呢，你也可以看我的未实现重估之恩值71万，你也可以用71万去除35年，每年一样是转20286一样。好，所以如果你是配合转出，差七年度你要做期末要做的分录，第一个你的折旧费用，第二个你把未实现重估之恩值同分类为保留盈余。好，这应该是跟课本上面的361页以下写的完全一样，这样看懂吗？好，这是重估价。好，那如果你重估价呢是发生减损啊，也不是减损的，它是后来再发生减损的。好，请你看一下示例四。好，示例四，他说呢，双合公司呢在差八年，好，因为每一年呢大雨的时候呢就会淹水，好，这因为房屋呢地处于低洼地区啦，所以导致呢这个地价呢大跌。好，那就在进行重估价，在进行重估价。好，那这个可知道呢它的重估价的累计折旧是采取净额法。净额法的意思是什么？我们原来是把账房屋调整为426万，这样看懂吗？这个是净额法的写法，说假设它的会计处理是采取净额法。好，所以我原来的房屋400万减少45万，再加71万，所以是426万。这个意思是什么？净额法之下，我的房屋的账面的成本，账上的成本就426万。好，这是先告诉你，他这边示例是要讲的哈。那现在看一下呢，他说，假设呢，我在差八年，在做重估价的时候呢，它的公允价值是320万跟370万，对，假设是这两种情形的话，那我要怎么去做它的分录？好，那你想想看，我们刚刚是从426万，那要因为差八年，好，差八年我们就要去算呢、啊，我的账面价值重估价，重估价呢，因为也是426万哈，你可以看呢。其实基本上两个，不管你是净一定法或净额法，应该的折旧费都一样，426万嘛，哈，减掉40万除35年，一样每年都是110286的折旧费用，所以差八年，在还没有做这个重估价之前，它的房屋426万。好，差七年110286，差八年是110226，所以我两年提的折旧费用累计折旧，220572，所以这个时候我的账面金额。是403万，哎，40309428，啊，这是我如果差八年还没有做重估价之前，在提完折旧之后的成那个账面价值是这个金额，对吧？好，那现在告诉你说，我呢，如果重估价是320万。看一下，如果重估价是320万，所以呢，是我的损失是839428，839428。好，就说假设我提完折旧之后的账面价值，跟我重估价那时候的公允价值是320万，那我这两个比较起来，我损失了是839428。好，跟前面一样哦，不是发生减损。那基本上呢，因为是重估价，所以基本上来说呢，我应该只。